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健康育儿餐，我是宝妈薄荷。这个季节呢，风大天干燥，大人小孩呢容易咳嗽、嗓子干。今天呢，我教大家做一款汤——金桔雪梨银耳汤。它呢有助于润肺、止咳、化痰。下面呢，我教大家做一下。今天我们所需要的食材有红枣5粒、小金桔5个、泡发的银耳100克、梨300克。我们放点盐，把金桔给它洗一下。去下皮上的蜡，两头打一下十字花刀。砂锅中准备2斤水，倒入30克冰糖，把切好的银耳和梨倒入砂锅中。倒入小金桔和红枣，大火烧开，改中火煲40分钟。现在40分钟已经到了，我们打开锅看一下，熬到这个程度就可以了。大家看一下，一拉一条线，现在关火就可以了。今天我们这个金桔雪梨银耳汤就做好了，大家有没有学会呢？有什么健康问题可以给我留言或私信。感谢大家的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